哎，往慢一点，往边走，往边走。哎，你们这样多危险呀！快走，不是，那你不能走到机动车道里啊！机动车道你这样走特别危险，那么多的车，现在全部下车，我们给你拦着，走到路边去先，走，把车现在都锁了。父母电话多少？我现在联系父母来接你们，以后不要干这种事情啊，很不安全。啊，你好，我们是公安局交警支队的。三个孩子啊，年龄都很小，他骑着车在这个机动车道里穿插，特别危险。你是这，你方不方便过来一趟？就在南门这，我就在这等您啊。好。啊，在他们拦着，他们不拦，我死活都叫不住，我怕我跑丢了，我只能跟着他们。你别哭了，现在叔叔找了对方的家长，把你们送回家，好不好？是不是这个？你好，太危险了，我跟你说。你们几个也太胆大了吧！你不要说孩子了，我跟你说，一定要让孩子知道啥样是事情不能做，是危险的。现在你把他们三个带回去，都在你那儿住着来，好吧？上车。谢谢谢谢哈。上车坐后面吧，安全带都系好。